嗨，各位翔顺车友，各位翔顺的好朋友们，大家午安。今天有一位这个 BMW 的贵宾来我们这边换轮胎。那这边跟各位介绍一下，小店也都有能力可以去更换这个 SSR， 就俗称的防爆胎防爆胎的一个规格，这边 SSR 然后防爆胎的一个这个能力是很 OK 的。那防爆胎一般来说，它安装的时候呢，因为它现在的防爆胎都是在这一个胎边啊，胎唇的部分，它会加一个这个加好几层的钢条，钢丝层啊，主要是强化它的这个轮胎的硬度，在施压之后，就是没有轮胎的这个胎压之后，在没有胎压之后的话，它会不会太多的一个变形。OK， 我刚打扰到这个师傅的运作了所以这个被吼了一下看这个工作的时候最好不要烦师傅。好，那这一次使用的话是这个我们的马牌的 CPC5 这新款 CPC5， 但是它是 SSR 的，就是施压防胎。OK， 那以耐用然后再来的话是安静舒适综合取向很高的一个胎款去做一个设计。OK， 有需要的话欢迎跟我联络感谢各位谢谢。